这个时代太多的资讯已经让我们没有办法集中我们的注意力了。今天就来跟你讨论啊，我们为何无法集中注意力。主要我们生活中有很多的琐事，每一件琐事其实都很小，但是呢当一多以后，每一件事情就在抢占我们的注意力。家庭啊，工作啊，朋友啊，情人啊，伴侣等等，还包括你必须要吃饭、洗澡、睡觉、刷牙等等等，很多的琐事。当你处理完一整天的这些繁琐的事情之后，你就会需要有一个人独自的休憩的时光，而这个休憩的时光就会可能会造成你的休息是不足的，因为你太忙了，很累。当你忙完一切事情之后，你就要有一个独处的休憩时光，所以呢就导致一种恶性循环，因为时间就拉更晚，就更晚睡，睡眠不够，这也都是大家一起都遇到的同样的问题。而这种不专注的问题还存在很多的地方，你去上班的时候，或者你去学校读书的时候，你去看杂乱的工作的环境也让人无法专注。如果你那个读书啊读得不好的同学，大部分也看得到他的桌面或者是抽屉是杂乱，你也可以透过看同事的工作的环境是否混乱，你也可以判断出这位同事他的工作效率不是那么好。所以我们每个人啊都在这样子的一个精神疲劳、缺乏情感支持的一个情况下在工作。这种情感支持讲的有可能是家人，有可能是你的伴侣，如果他们也没给你一些支持的力量，你就像是一个发条上的工人，每一天都在持续内耗，持续的消耗，忙碌的工作，没有效率的工作，忙到很晚，然后呢需要一些休息时光，晚睡，休息不足，继续无效率，不断的周而复始，不断的循环，你已经失去了集中力。再加上现在短片啊影片啊不断的充斥你更多庞杂的资讯全部到你的脑子当中，所以啊这就是我们失去注意力的最主要的原因。我也发现当我的工作环境，如果、啊、我们的每一个人的桌子啊离得很近，或者是我们的工作的环境啊是可以直接我就呼唤你就可以进行工作的这种环境，就是没有什么隐私可言的时候，这也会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随时打断别人的工作。所以这个时候我就发现说，我以前做过这个客服人员，这种 OA 啊做得高的那个重要性，我们如果一个办公室它的 OA 呢做得很高，你大概可以明白这个公司他们比较强调的是独立性，不被打扰性。如果这个公司呢它的办公桌呢 OA 都没有，你就可以判断出这个企业的文化，虽然这样子大家的感情比较紧密，但是也多半他们工作是毫无效率可言。所以我们每个人啊都需要一个独立的学习空间。如果你是在读书考试的人，我建议你在家里如果就是混乱不堪，然后呢家里又是不具有隐私的，随时你的家人都会打断你的学习，这时候你去图书馆坐在一个独立的学习空间就是有必要的。所以图书馆的功用啊有时候不是你想的，就只是因为大家一起在那边读书，它有些不被打扰的那个情境是比你在家里来的更好。最后呢拉回我们的专注力，最重要的点就是要充足的休息，这是一切的根源。所以你必须要在这种繁琐的工作的时间当中呢，你必须要舍弃掉一些东西，你才有办法能够得到充足的休息，才不会一直在一个恶性循环分心无法集中注意力的状态里面。那么以上呢就是这一期的全部内容，希望对你有所帮助跟启发，谢谢你收看，我们下期见。